全球市场为什么突然暴跌？我们应该怎么应对？这就是今天的话题。这一周对于绝大多数投资人来说都是非常惨痛的一周，全球市场开始宽幅调整，新年一开盘， A 股的机构抱团股就开始大幅调整，紧接着美股也开始跟进下跌，更有投资人调侃道，真的是逃得过初一，逃不过十五，连元宵节也不让大家好好过。那么到底为什么全球市场大幅调整？这到底是灾难还是机遇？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快速进入正题。我们就先把视线转向中国 A 股。 A 股的流动性紧张问题其实在年前就已经显现了。1月8日，有着最牛基金经理光环的张坤旗下的基金开始限购，大额申购的额度从100万调整到10万，紧接着在1月27号又宣布易方达蓝筹精选混合申购的额度从10万调整到5000。由于张坤管理的基金规模接近1300亿，因此他的一举一动也牵动着整个市场的神经。我们解读一下张坤的限购，大致的意思就是我不要钱了，因为没有太好的投资对象了。在之前2月8号的视频中已经提示大家，目前美股和 A 股最大的风险就是核心资产被高估，沪深300已经超过了2015年疯牛时期的估值水平，所以这一周下来机构抱团股崩盘，很多公司下跌的幅度更是超过 20%， 调整的力度可谓非常的大。紧接着我们再把目光转向美国。美国这周也开启了暴跌的走势，很多市场分析人士把美股的暴跌归咎于预期通胀的抬头，因为大家观察到美国十年期国债的收益率持续的攀升。那么到底什么是美国十年期国债？为什么它这么重要？美国国债根据债券的偿还期不同，大致可以分为短期、中期和长期。短期我们把它称之为短期国库券，它的偿还期呢从几周到52周不等。中期我们称之为国库票据，偿还期是2年到10年不等。长期我们称之为国库债券，一般的到期日是20年到30年。通常情况下，我们把十年的国债收益率当作市场信心的重要指标。我们大家都清楚，由于债券是由美国政府背书，所以呢，它也被称之为叫无风险收益。在这里，我们要有一个概念，就是债券的价格和债券的收益率的走势是相反的。如果债券的价格升高，收益率呢就会下降。反之，如果债券的价格下降，收益率反而上升。之所以会出现这样的情况，主要是因为债券市场是由投资资金的供求关系来推动的。比如，如果投资人不想购买债券，或者是抛售债券，这样就会导致债券的价格下跌。那么为了吸引投资人进入债券市场，因为政府毕竟要卖出自己的债券，所以呢，就要提高收益率，从而吸引投资人来投资。最近这段时期，美债的收益率大幅的提高，表明投资人由于担心通胀的上升，所以抛售美债。从2月10号开始，美国十年期国债的收益已经从1.13%涨到了最高的1.61%。别看就是这小小的变动，在债券市场上会造成极大的影响。一般情况下，债券价格下跌导致债券的收益率上升，表明大家对经济有信心，因为风险偏好提升，大家都会进入股市。但是这次大家担心一个问题，随着油价以及其他大宗原材料价格的抬升，再加上美联储的印钞，会不会带来很大的通胀压力？一旦通胀真的形成，美联储势必就会抬升利率，从而打击股票市场。其实这背后的逻辑就是经济周期，因为当经济低迷的时候，政府放宽信用刺激经济复苏，然后呢，等经济企稳回升的时候，为了控制通货膨胀，政府就开始收紧流动性。其实中国在这轮复苏中比全球很多地方都早，在今年1月底的时候，央行意外的从银行体系中撤出了120亿美金。尽管相比5000亿的流动性释放的仅仅是很小的一部分，但是这也打破了之前单边宽松信用的预期。大家非常担心，如果进一步收紧流动性，那么势必呢会对股市产生打击，尤其是对这轮宽松的主要受益者，也就是机构的抱团股。这是从宏观经济的角度上看待最近股市暴跌。紧接着我们从微观的角度再去探究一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我们回到中国，最近基金的申购已经创了记录，很多散户呢跑步进场，尤其是90后、00后这些新进的投资人。春节期间，基金更是成为了一个热门的话题。大家普遍认为，如果股票的风险高，赚钱难，那么基金呢就风险低，赚钱就更容易。更多的时候是，你觉得个股高不敢买，结果你买了基金，最后发现你买的基金就重仓了你不敢买的股票。这次基金抱团股的暴跌也是给大家敲响了一个警钟，就是就算你购买基金，其实也是有很大风险的，尤其是大家一窝蜂冲去买基金的时候。紧接着我们再去德国看一看。
德意志银行最近有一项调查表明，一群新进的无畏的投资者或许会准备进入股市，从而为股市呢带来1700亿美元的增量资金。除此之外，他们在对430名美股的投资人调查之后发现，61%的人年龄在34岁以下。而且更有深入的研究表明，随着新一轮救助方案的实施，会为美股呢带来1700亿美元的增量资金。其中有37%的调查者表示，他们会把政府救助的钱投入到股市里。德意志银行还详细地描述了这些投资人的画像。首先，这些人都是最近一年冲进股票市场里的投资人，他们呢通常会把钱省下来，然后呢把这些钱拿来投资，而且这些人呢完全不害怕股票的调整，属于越跌越买的状态。再有就是他们大量从事期权以及其他的高杠杆交易。被调查的投资人中有50%都使用了期权，有26%都加了杠杆。另外就是大家对股市非常的乐观，有62%的投资人对未来的股市表示乐观。在未来的3个月里，有53%的投资人表示股市将会上涨。在未来的一年里，更是有70%的人认为股市将会上涨。最后，当问到他们如果股票下跌会怎么做的时候，大家普遍的说法是，只要投资组合的下跌不超过10%，他们就会继续购买，但是如果超过10%，他们就会清仓走人。这就是美股新进投资人的画像。现在这些散户已经真正的开始对股市产生了影响，从之前的逼空华尔街机构就是这其中的一个侧面。虽然看似这些人资金量不大，但是呢他们人数众多，尤其是在疫情期间人数更是快速的增加。还有就是互联网券商提供越来越便捷的买卖服务，大家通过手机可以随时随地的低成本的进行交易，但是这个低成本呢其实是带引号的，虽然表面上看起来是便宜了。最近著名的投资人查理芒格还斥责了某些美国互联网的券商，他说到他们引诱韭菜们赌博，而用这样的方式赚的钱是不道德的，而且还说任何觉得这些交易是免费的人其实都是愚蠢的。最后，作为投资人，遇到股市大幅调整的时候，我们首先是不能惊慌失措，因为近期的股市大幅下挫并不影响优秀公司的基本面。买公司其实还是买公司背后所代表的生意，真正优秀的公司如果买入的价格合理，长期来看是会穿越牛熊的。我个人的策略是在优秀公司不断调整的时候，在大家都恐慌的时候，根据自己的资金量然后分批的建仓，千万不要一次性的买入。我们应该把买股票当成是去商店买东西，如果真是你想要的好东西，商店打折的时候你为什么不出手呢？短期的股价变动都是大家情绪的释放，跟企业的基本面没有关系，但是长期来看，如果不研究企业而是看新闻做投资，你永远也赚不到钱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到此结束，不想错过我这个老韭菜干货的朋友们，请订阅转发分享，谢谢各位。